普通人拍摄 vlog 不需要再准备手机和相机了，用它来就可以。先来看看效果。你好，请问帮我付头款。你好，请问在呢，帮我支付停车费。好，刚刚各位看到的所有镜头呢，全都是这台千问 AI 眼镜 G1 拍摄的。那我们先来看一看眼镜对我们拍摄到底有多大帮助呢？首先我们看第一段。那如果说我们举着手机拍摄呢，就只能用一只手在画面里，观众看着代入感其实是不够的，两只手会让观众更沉浸一些。再看走路这段啊，我们正常步骤下画面没有出现那种一抖一抖被拉扯的情况，这是因为它有物理加 AI 双重晃抖，可以让我们在拍摄时候画面尽量稳定。生活中这种边走边拍的场景是可以直接用的。还有咖啡这段视角，各位看，它很好的展示了视角问题。因为如果我们把运动相机挂在胸口前这样去拍摄的话，我们看到和拍到的内容其实不是一致的。但是我们用眼镜拍摄，各位看，我们看到和拍到的内容是高度一致的，看哪里就拍哪里，观众也是更好的沉浸在我们的视频里。并且我测试下来，它的画质也是不错的，不管是在暗光的室内或者在明亮的户外，它的画面细节保留的都还不错。而且我还发现一个好用的点，就是如果我们用手机拍摄的话，很多时候我们掏出手机，点开相机，点击录制，那个精彩的瞬间就错过了。但用眼镜拍摄，我们可以无限加快这个流程，短按一下，它就直接开始拍摄了。或者如果你是艺人的话，也可以用它的语音指令直接开始拍摄。并且相比于手机和相机，眼镜对大多数人来说它是没有攻击性的，别人看到的时候不会去主动的防备我们，这个我觉得也很重要。那当然，我们用眼镜拍摄也要尊重别人的隐私才行。还有视频中支付、速通款这些功能，它都是完整具备的。比如说视频中，它可以绑定支付宝来帮我们支付出停车场的停车费，查询到车辆与 AD103的停车信息，缴费金额。还有淘宝一键搜同款。你好，想问，你说帮我搜同款，这是乐事黄瓜味薯片，然后买到更便宜的那个，省下一些钱。那当然了，除了我讲的这些功能，它还有很多功能等待各位去发掘。现在 AI 发展真的是太强大了。这次 WAIC 还曝光了千问下一步更有意思的主动感知技术，它有两个很实用的能力啊。第一个就是主动服务，那比如说我们走进会议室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帮我们开启会议纪要；我们到机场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帮我们推送登机口的信息，这个是主动服务的，不需要我们开口去问。第二个是无感记录，我们在旅途啊、生活中，它会自动帮我们记录下那些有意思的瞬间，不需要我们主动去拍摄了。如果你是一个爱记录生活的人，那相信这个功能对你来说真的会很实用。那这段时间使用它最大的感触，不是 AI 也不是拍摄，是那种我的生活不会再被打断的感觉。因为以前我掏出手机拍摄的时候，我拍完很容易继续看一会儿消息，玩一会儿手机，导致我越来越离不开它，好像我少了一只手，那拿着手机已经成为了我的外置器官，我的生活注意力被分散得很厉害。但现在呢，千问 AI 眼镜帮我记录生活，我就可以放下手机，专注于自己眼前的事情，好好生活。那这个是我最大的收获。好，那这期视频就这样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